台湾有数百甚至数千个大大小小的狗园或是收容之家。这次我们要寻找被人抛弃或永远在暗处角落的生命宝藏。透过影片介绍，我们希望让大家看见这些浪浪都是可以领养的。它的毛真的算照顾的蛮好的，天生丽质哦。它只有左侧有手脚而已。慢慢走，慢慢来。柴犬就是也是很多人养了不想养。刚捡到的时候，我们以为它超凶，可是其实它超级美皮。接着，如果你支持这种满满需要帮助的狗狗内容，加入频道会员，让我们可以到处帮忙狗园拍片曝光，然后剪影片送养，拍片剪影片送养，拍片剪影片送养。请问今天我们来到了哪里？来到狗园，私人狗园。对。你通常一个礼拜来几次？我以前是一个礼拜来一次，现在有中途一些比较需要照顾的狗狗就忙不过来，比较少来，真的比较少来，偶尔才来一次。里面全部都是狗，然后里面其实也有笼子的，因为其实外面你放太多也会影响到那个住家。大概有几只狗？这个私人狗园？我自己知道的话，可能就是300、1000多只，1000多只。就是你看到这个鸡舍改的，它其实整条都是狗，哦，满满的狗，还有隔开吗？对，有隔开，就一区一区这样子，对。它也很乖啊，只是很爱叫而已。它是不当饲养的狼犬，而且是5班的。对啊，混到狼犬。这只好大哦。对啊。这只可以送吗？它是木丸妹。木丸的亲妹妹吗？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之前有帮它剖过文，但是没有。哦，所以也可以送养。可以啊，它很乖啊，只是太大只了。太大。它大概35了吧？大熊，是我啦。好大只哦。它是高山犬。嗨，它个性很好。但是你刚刚讲它会咬了，我有点害怕。就不要。它那么大只咬下去还得了？还是你要挑战去碰那台车？我没有碰过，是。那你都来那么多年了，你刚来就遇过它了吗？遇过它吗？对啊，大熊。对啊，大熊。现在要发零食。你不要靠近那台车哦。大概是10年前来狗园当志工，然后其实是因为那时候大学要志工时数，因为我很喜欢狗，但是家里的状况不允许我养狗，我就想说那去做志工好了。自从去了一次之后，我可能就几乎每个礼拜都去，就会觉得说这些狗看到我们会很开心，所以我就一直去，可能做一些帮狗洗澡啊，带狗散步啊，帮他们处理一些粪便之类的工作，所以就一直到现在。像那边就是都是整个大家一起住的，就是可以团体生活的狗狗会在那边。感觉我们的影片都是狗叫声。我以前很常进去，然后都会被咬屁股，一直会破。所以不能进去。可以进去啊。工作人员才会进去。这几只应该是比较亲人的吧，后面还超多只。那为什么他们需要这样一个一个笼子？因为他们没有办法在那个大环境生存，吵架会被欺负，就是所有的狗会追着它跑。对，为了保护它只能这样。对，狗园被领养的几率很小，曝光率很低。其实很多人都会想要领养，可是都不如预期，就是可能带回去之后，发现怎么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就会退养。然后经过这种退养的事件之后，就会越来越对送养这件事情没有信心。然后加上狗园的工作量又很大，他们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去审核，然后评估，然后送养，比较没有办法去做这一块，所以我觉得难度也很高。好，我们已经决定今天要介绍的挖宝名单。他们没机会来店里等家，因为凭志工一个人的力量没办法带这么多，带出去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所以这位志工通常只带出最弱势、没办法在狗园生存下去的，而且可能1年也只能带1只。他是男生还是女生？他是男生。
所以很大只，它比一般腊肠还大只很多。但是它的毛很漂亮哎。它也来有5年了吧？啊，它有5年？有啊。哎，它为什么毛可以那么漂亮？是有在整理哦？对，天生漂亮。对啊。它感觉像刚洗完澡。没有，它有秀发。5年没洗澡还可以这样？它有秀发哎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它好可爱哎。所以它还有牙结石，但是洗一洗应该就好了。对啊。整体状况都蛮好，眼睛也很漂亮。腊肠牙结石很严重吗？它这种很适合领养吧？但它好爱叫，好爱叫。叫的话比较难被领养。对，它真的非常爱叫，就是可能人离开它就先叫，在家里它就比较会护家，它也是别人不要养。对。那你觉得它是纯种还是有混到啊？纯种啊，应该是纯种。哦。好可爱哦。你是谁？那你觉得养腊肠要有什么就是特别须知吗？特别须知，他们是不能跳来跳去，不能太胖啊。那你有曾经心动想要把它带出来？没有。为什么？考虑到我的环境，没办法。就像可能有些领养人觉得他们邻居很没办法接受狗叫，那时候我就不会考虑带。就是可能要花时间去消耗它的体力，对。然后很会可以改善，很会顾家啦。很松哎。日光浴按摩。是谁来了？狗妈来了。是谁？我要去找吗？很认得照顾它的人，也算可以抱的狗。这个好重，它会跑出来吗？帮我关一下。它还可以走路哎。可以啊。它只有左侧有手脚而已。慢慢走，慢慢来。它以前好像在山上不知道受什么的猎犬，然后就被捕兽夹夹断2只脚，然后就没人要，因为也没办法工作。对，吸空气就胖了，然后以前回来很瘦弱，吃一吃就变这么了，很容易吸收。因为它个性很好哦，也亲人就对。对，但是目前唯一需要就是减肥。它其实断掉的脚都有着地。对啊，它好像就是没有整个截掉吧。所以可能如果平常要散步的话，也要帮它装一下椅子或鞋子。对，可能要包起来。哎呀，不要走，不要走。好可爱。刚来不久的样子，它耳朵好大哦。它其实感觉很年轻哎。看一下。哎，好像不错哦，蛮年轻的。感觉应该2岁左右嘛，2、3岁。对啊，是泡芙女孩。她很可爱，她很乖。对啊，她想要摸摸。这其实很适合当家犬啊。对，个性很温和。但米格我就是贪吃啊。哦，天性。如果它真的有混到的话，应该有吧？这个耳朵很明显。对。你手受伤，所以就很舍不得。对。很想征服它，天人交战中，翻肚看看，我看看，来翻，推倒，嘿，献上你的肚皮，嘿，是瓦斯桶，我们给人家偷打，不想回去，走，我决定要抱它进去哦，非常的沉重。有，好，哇，好嗨！好嗨！年轻柴犬的正常发挥。它真的很年轻，它大概1、2岁而已。目前观察不太清狗啦，就是狗过来它会生气。哦，比较适合独养，或者是有养过柴犬经验的。哦，对，因为柴犬算是一个蛮固执的品种。对。女生，个性很活泼，过来我看看，然后废毛很多，它其实蛮亲人的吧？它 OK， 人可以，狗比较不行。可是它现在太躁动了，那就让它闻一闻，让它嗅闻吧。柴犬就是也是很多人养了不想养，可能真的超出他们的预期，对吧？牵起来还 OK， 因为体型小，力气没有很大。然后它耳朵真的很特别，只有耳朵是黄色的哦。哇啊！
吵架了，吵架了！你看它牙齿超级漂亮，真的假的？好啦好啦，感觉需要一个可以带它跑来跑去的人。它很直接，没什么礼貌。它是阿牛，它被通报在一个山区，算是被弃养的感觉。对，生很多胎，那时候超级瘦，然后奶又垂，然后被丢在路边，然后一把就抱上车，大概应该也有7、8年以上。啊，这么久？哦，它年纪也这么大了。对啊，每一只狗都，所以它被领养也是有点像照顾晚年这样。对啊，它真的很乖，它个性很好，但就是体型比较大一点。对，但牵绳那些也都 OK。OK， 它可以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来看看它牵绳。它拍出猫砂粉。没有，他们也帮它该洗澡，它都会来帮它。该洗。所以它的皮肤是怎么了？它一直有一些皮肤问题啊，可是我比较倾向它可能有一些内分泌的问题，不过因为还没有去就诊，但是它的皮肤有越来越好。它感觉是趴下那种会很可爱的狗狗。刚捡到的时候，我们以为它超凶，就是因为它好像是它的另外一个名称是什么什么獒犬，然后又叫马氏体肤犬，然后就觉得它很凶什么的，可是其实它超级没脾气，超级没脾气，怎么弄它都不会。很像大型八哥可以这样讲吧？对，有点像。它真的很八哥，脸好皱，好可爱。它真的就是八哥脸啊！但真的在台湾好像没有看过这个品种。你要不要挑战去摸那台车？你有挑战过吗？我不敢，我妈说她也没办法摸。真的假的？恭喜成功！超无聊的游戏。心理准备就是你可能回家第一件事情就要带他们去健康检查。那其实狗园有1000多只，不可能每一只都健康检查，所以你要有心理准备，说它可能比如说去验血之后，它可能有一些血液寄生虫啊，就是要有服用药物的打算，就是要有这个花费，然后加上一回家之后，他们可能不适应，会焦虑、吠叫，就是会有一个过渡期，所以真的是要有心理准备才可以提出领养这件事，因为他们真的都是没有，我觉得基本上他们没有家庭生活过，所以一切对他们来说都是超级陌生，就像陌生人啊、车啊那些对他们来说都是新的，所以要花比较多的时间去帮助他们适应。今天来狗园给大家挖到的宝有长毛腊肠、米格鲁、柴犬，甚至还有少见的马氏体肤斗牛獒犬。它们可能都是曾被人花钱购买的品种犬，却一样遇到问题就惨遭人类抛弃，最终只能困在狗园。然而，这些狗狗也许一辈子可能就只有这一次被看见的机会。如果你刚好喜欢这样的品种，又希望自己的选择不再推波助澜生命的买卖，而且深刻了解它们需要时间和你无限的耐心才能慢慢融入社会，欢迎联络我们，填写申请书聊聊。也许这一次你能带他们走出狗园，重新认识这美好的世界。如果你也觉得这样的内容值得继续下去，欢迎加入或升级成为我们的频道会员，让我们持续出发，持续拍片剪片，网络曝光送养，然后再次出发。也别忘了帮我们按下订阅和喜欢，因为你的每一次支持都可能替一条生命带来不一样的结果。